是因为那灯泡突然响了一下，于是想起你，怕你还没休息。都是因为这场雨忽然间下得那么大，怕来不及跟你走在一起，一个人对夜雨，我的心应该放在哪里？拥抱我后，我的双手应该放在哪里？我始终学不会控制我的呼吸，在玻璃窗上喝出你美丽。放在哪里？